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欢迎大家再次光临阿 N 与阿 Lam 频道，今日继续同大家分享何非凡的戏剧人生。今集我们主要会同大家分享何非凡演出过的电影。在1950年，电影是《情真》，咁就同演嘅咧，同剧演出嘅有白燕、叶萍、周志成。1951年《晴天孤雁》合演嘅有白燕、张活游、孔雀。1951年《千金小姐》丫鬟卖，同剧演出嘅有吴楚凡、罗燕卿、张活游、黄万妮。1951年秋坟，同剧的有小燕飞、罗丽娟、郑慧心、马少英。1951年将军帅情杀贾宝玉，同剧演出任剑辉、秦小妮、新马仔、红线女。1951年珠海三雄，同剧演出陈锦棠、秦小妮、石燕子、罗燕卿。1951年新湖不归，同剧演出白燕、张活游、小燕飞、林妹妹。1952年溜圆，同剧演出紫罗莲、王超武、罗燕卿。1952年月未花娇，同剧演出王千岁、周昆凌、伊秋水。1952年歌唱泣京花，同剧演出小燕飞、欧阳剑、陈露华、梁醒波。1952年佳偶兵戎，同剧演出方艳芬、邓寄尘、孔雀。1952年春满香城，同剧演出方艳芬、吴楚凡、紫罗莲。1952年春色满华堂，同剧演出新马仔、红线女、林家声、丽儿。1952年快活神仙，新马仔、罗丽娟、白玉堂。1952年两个歌王，同剧有新马仔、白雪仙、刘桂康。1952年江水王夜祭珍妃，同剧演出任剑辉、秦小妮、梁无双、梁醒波。1952年大乡里少爷，同剧演出紫罗莲、梁醒波、罗燕卿。1952年玉女凡心，同剧演出红线女、吴楚凡、周昆凌。1952年一曲凤求凰，同剧演出罗燕卿、石燕子、于素秋。1952年如花美眷，同剧演出方艳芬、梁醒波、罗燕卿。1952年恩爱夫妻，1952年恩恩爱爱，同剧演出方艳芬、吴楚凡、梅尔、伊秋水。1952年佳偶天成，
同劇演出《紅線女》、吳楚凡、紫羅蓮。52年，拆王子巧遇情僧，同劇演出《马师曾》、《白雪仙》、《白燕》。52年，舞台春色，同劇演出《任劍輝》、《白雪仙》、《張活遊》、《紫羅蓮》。52年，《小明星傳》，同劇演出吳楚凡、小燕飛、梅珍。52年，再訪香城宴，同劇演出方艷芬、梁醒波。紫葡萄、百年。52年，歌唱深夜吊白芙蓉，同劇演出方艷芬、鄭慧心、梁淑卿。六琴。53年，同人唔同名，同劇演出白雪仙、罗艳卿、伊秋水。53年，骨肉喜相逢，同劇演出吴楚凡、周昆凌、白雪仙。53年，弄假成真，同劇演出方艳芬、梁醒波、周昆凌。53年，三喜临门，同劇演出新马仔、白雪仙、张英。53年，密运，同劇演出方艳芬、白雪仙、梁醒波。53年，行正桃花运，同劇演出梁醒波、凤凰女、把金岭。53年，卖花赞花香，同劇演出任剑辉、白雪仙、罗艳卿。53年，女白金龙，同劇演出方艳芬、伊秋水、马少英。53年，假正经，同劇演出方艳芬、罗剑郎、郑碧影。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何非凡的戏剧人生，暂时分享到这里，休息一下。喜欢这条片的朋友，请大家留言、点赞、分享，亦都希望大家多多订阅我们阿 N 与阿 Leon 频道。下一集继续同大家分享何非凡的戏剧人生。拜拜。